前，袁弘在微博晒出戴着一顶白色遮阳帽的自拍，并尴尬发文：“出门随手抓了顶帽子，随即发现是我妈的。”照片中，袁弘戴着妈妈的白帽子，身穿白色休闲西装外套，衣服上还有红色花朵的图案。网友直呼：“小红花配小白帽，相得益彰嘛！”说实话，如果不是袁弘自己说戴错了，应该很少有人会发现吧。妈妈的帽子与她今日份穿搭还是很搭配的，毫无违和感。其实更惹人注意的要数这件小红花外套了，相比帽子，外套似乎更像是妈妈的风格。袁弘的这身可爱装扮也成功吸引了正忙着拍戏的好友姚晨，他留言调侃：“外套也是吗？一句话，人间真实啊。”对此网友纷纷留言起哄：“姐姐透露出我们的心声了，大姚真相了，姐你说的没错，眼力真好。”